甚至到现在还有人说我是特斯拉黑子，但是我实在忍不住，该说的还是得说。比如说这个车窗吧，你去问问身边开特斯拉的朋友，用一段时间之后，特别像现在的冬天，有哪一个车窗不异响的？如果有一个，就算我输。停车场去交个费，人家以为你是拉二胡的。我甚至看到有些小伙伴甚至用这个植绒胶带贴在这个密封条上来解决异响问题。然而你去售后检查呢，很有可能让你换摇窗机啊什么的。但是话说回来，要解决这样的问题真的很简单，你花20几块钱买个汽车电动车窗的润滑剂，因为其实这个异响的根源是很简单的，不管你开的任何车子，这个玻璃旁边都会有这个橡胶密封条，只不过特斯拉无框玻璃的橡胶密封条面积大一点。这个东西我上次自己用完之后给你们推荐过一次，也有很多小伙伴已经用完给出好评了。收到东西后就这么简单一喷一擦，异响消除了。买一瓶能用好几年，也不怎么沾灰，用完之后也不用买太贵的，因为主要成分都是硅油。车上其他有橡胶部件的地方也都可以喷一下，能够有效的减少摩擦，恢复它的弹性，延长使用寿命。只推荐严选好物，分享真实用车体验。赶快点击小黄车解决问题吧。